那就搜吧，想搜哪儿搜哪儿。我们绝不会拦你们的。这怎么行呢？搜！慢！这风满楼可不是谁想上就上的。你们要是就藏在上面了呢？要不，请西风堂主上楼带大家一看，如何？甚好。 上面确实没有，他们不会蠢到藏在上面的。你住口！你这么血口喷人，不怕以后遭报应啊？遭报应的还不知道是谁呢。各位，不要伤了和气啊！哎，我们毕竟在此地平安相处了百年呐，多少风风雨雨，都经历了。 不是也过来了吗？啊，那也从没像现在这样。要是那些书找不到了，我们恐怕元气都得大伤。其实百年能缓得过来的。好了，今天不再闹了，啊，可以后不一定了。说吧，定个期限，几天之内能把书找回来。 这就要看熬家的诚意了。他们要是高兴，也许一日；要是不高兴，兴许一年都拿不出来呢。你少胡说，还轮不到你说话。哼，您可别忘了，我今儿可是代表周先生来的。还是少奶奶说的对，是得定个期限，三天之内，你们要是找不到书。 可不要怪我们不容你们熬家，走。敖先生，周先生还来吗？是啊，来了。你们想他吗？想。他都好几天没来教我们了。是。 你见得着他吗？这是我娘让我带给他的田螺。我娘还要给他带东西呢，我都没带来。好，谢谢你妈妈。我今天晚上就去找周先生，把这个交给他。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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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怕，孩子们，你们快回家去啊！你们快回家。 这是干什么？啊！你们真的以为这些事情是我做的吗？督学大人，请吧。我不会跑的。但是我要告诉你，我敖子轩和落花宫没有一点关系，请你相信我。怎么相信你？敖子轩，我们不会把你怎么样的，但你得跟我们走。 直到官府来人调查清楚再说。不行，我还得去陪我的妻子吊唁三天，我必须守着她，否则以后就没有机会了。放他走。好啊，哼，口口声声说都没关系，大伙看见了啊，都看见了。
你们有任何怨气都往我身上招呼，跟子轩没有任何关系，所有的罪由我谢天一个人承担，要是你们谁敢动我三弟一根毫毛，别怪我谢天跟他过不去。你住口！谁是你的三弟？我没有你这样的二哥。你是个贼，你是偷书杀人的贼。我问你，上书大会那天晚上的事情是不是都因你而起？如果不是你，上书大会不会乱成那样。如果不是你，其他书楼的书不会被烧掉。如果不是你，玉童不会死，王谢天也没有你这样的儿歌。从此以后，你我不再是兄弟，我们恩断义绝。请大家给我六天的时间，六天后我会给你们敖庄老少爷们一个答复，如果没有，我会在这里等，到时候随便大家处置。帮帮，进来吧，师兄。你找我一定有急事。师兄，子轩被那些人给抓起来了，我准备进西风堂救我儿子。你自己一定要多加小心啊。你不用担心，我会注意的。再说，孔一白也不敢动我。我担心的倒是谢天。师妹，谢天你不必牵挂，由我来调理他。可是，谢天他能化解心中的恨吗？落花有意，流水无情，凡事都不可强求，当遵循大道，便可化去胸中的怨气。师妹，你就放心吧。天儿，你的心里一定很苦吧？难道你不恨三婶？还有敖家，还有那些见利忘义的人。天儿，你看那云海，腾身转觉三天静，举足回看万里堤。你记住，心中有那么多的仇恨，是一件很无聊的事情。师父，我忘不了。天儿，忘了他吧，不然早晚有一天你会被这仇恨吞噬掉的。忘了这仇恨，你会看到一番大的境界的。我一定要杀了那个姓孔的。孔一白就是个忘不了仇恨的人。天儿，你若杀了他，只能图一时痛快，但是还会产生更多的恩怨的。师父，不杀他，他就会找人下手。那就让我方某独自来承担吧。十八年了，当年是师父造的孽，才造成了这么深的积怨。这些事情原本就不应该牵连到你们的。你以为让他杀了你，他就会放过风满楼吗？他不会的。天啊，为什么你心里的积怨也这么深呢？敖子轩，你们敖家，对了，还有你娘，都是贼。你可以骂我，但不许你骂我妈妈。怎么着？哼，就骂了。谁不知道你娘是落花宫的人？你和你娘串通好了，办个什么赏书大会，诱我们拿出书来放把火，把书都运走。你够狠的，连自己老婆都给搭进去了。你胡说！你们疯了！你们
们都疯了！放开我！我要去陪雨桐！我要去陪雨桐！放开我！放开我！不许进！不许进！哎呀！把我儿子放了。不放又怎么样？把我儿子放了！大家看啊，这个贼婆娘自己找上门来了啊！你看，好啊，这是仗着有点武功，就这么欺负人呢？这算什么本事？总有一天，这老天爷就把你们这些人都给劈死。好啊，我等着。不过你们听着，我三日之内一定会找到那些书，到了那天，你们都要乖乖的去风满楼门口跪着，书自然会到你们手里。不过谁要是在这三天之内还对敖家不利的话，我就要他好看。子轩，跟娘走。先生，整个敖庄都搜遍了，连整个太湖的船都搜遍了，都没有找到侏儒。暗探也进了敖府，里里外外都查过了。这个胡大，他跑哪儿去了？他一定是被谢天给抓起来了，想尽一切办法找到谢天。是。少奶奶别惊慌，我家先生料定谢天这几天会来，所以这些都是对付他的。那个谢天武功极高强，你们再多的人也抓不住他。武功再高强的人也敌不过我家的枪阵。我家先生说了，请少奶奶来就是为陪他看一出好戏。我知道了。爸爸用这些书给你铺床，你就在这放心的睡吧。爸爸在这守着你，没有人敢动你，没有人。哎，你们听说了吗？咱们的三奶奶啊，会飞檐走壁，是落花宫的传人。哎，你可别乱说啊！三奶奶对咱们都挺不错的。就是啊。外面说的可难听了，你又不是不知道。什么难听的话说来听听。说贼啊，终归是贼，待了18年，其实呢等的就是这一把。他不但骗了敖家，还把自己的儿子都骗了，搞什么赏书大会，几大书楼的书全都让他一锅给端了。还有更难听的呢。喂，哎，三少爷。说啊。三少爷饶了我吧。说啊。还有更难听的呢。少爷，饶了我吧。三少爷。三少爷。那到底是谁偷的？监守自盗啊。您是说是他们自己偷的？是啊，贼喊捉贼的妙处就在于告诉大家我藏书楼的书都已经被偷光了，你们就不必再惦记了。南湖楼的书其实我没有偷过几本，他们家的书大多数是自己家人偷走的，孔老太爷也因此弃剧而亡。孔一白从东阳回来之后听信了谣言，不问青红皂白，四处找我寻仇，这岂不是很可笑的事情？没想到
藏书偷书背后竟有这许多的原因。岂止是藏书偷书啊，这世界上哪一件事情不是借题发挥呢？原本圣洁的东西被他们搞得这样龌龊，真是愧对祖宗啊。骂得好啊。子树，我问你，在你心中书为何物？方先生说笑了。回答我。我方文静向来恃才傲物，平常读书人的事情我不屑一顾。可是最近一些时日，我时常在想，书为何物？为什么秦始皇要焚书坑儒？为什么董仲舒要罢黜百家，独尊儒术？为什么我中华大地千秋万代绵延不绝？这一切都源于这个书字。书是文明之源，是先贤的圣德，书是上古流传下来的大道。我方某也曾经被书所累，沉溺于书中不能自拔，幸亏上天给了我一个机缘，让我在这高山之巅巨石之上静下心来悟了数日，我方才大彻大悟，原来书就是两个字。哪两个字？做人。做人。读书人读书破万卷，为的不是身外之名，为的也不是高官俸禄，那样会被书所累。读书应该是醒悟天地的大道，醒悟民间的疾苦，醒悟做人的悲心。子书啊，你虽然读书很多，著书丰厚，但是醒悟二字在你心中还没醒啊。我不明白，不明白。谁在那儿？子轩，周姑娘走了，你心里很难过。我这做大哥的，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劝你。我就不该带雨桐回到这个地方。你娘还在到处找你呢。大哥，别再提他。怎么了？大哥，你怎样看我妈妈？三婶，你问这个干嘛？回答我，大哥。啊？三婶很值得我敬畏，我觉得她有男子气，很多事情男人办不了，他都可以支撑起来。只是，这是什么？只是有些神秘。神秘。大哥，我问你，尚书大会那天晚上，你可见着我妈吗？没有。那我再问你，十八年前我爸爸死的那天晚上，我妈妈在哪里？子轩，你知道在这个家里我最幸福的人就是你娘了。这些年我不管遇到多难解的事情，甚至不跟我爹我娘商量，也要去找三婶说。你现在却怀疑她，要是让她知道，她该多伤心呢。可是，
周围，周茂已经查明白了，小女不幸遇难，完全是落花宫和敖家联手所为。他们当晚假借赏书大会之名，偷偷地把我们几大书楼的书都运走。不巧，侥幸被小女发现，他们就下此毒手，杀人灭口。我这几天总在琢磨，按说我周某和他敖家已经攀为亲戚，我们成为亲家就不会发生这种事情。可是我周某一让再让，还是发生了这样的惨剧。周先生，我们是跟先生一样的悲痛啊。这大小姐是为了我们各个书楼而惨死的，我们绝不能饶过敖家。对，他们和落花宫串通一气，已经害死了我爹，现在又做出这样无耻的事，绝不能饶他们。绝不能饶他们。饶他们。诸位，周某在这儿不言谢了，只有周先生您能帮我们了。现在我要跟落花宫斗一斗，可是我到哪儿去寻他们呢？那先生的意思是？我的意思是把各书楼的护楼兵都集合起来，拧成一股绳，共一人调遣，这样我们就能集众人之力找到落花宫的贼。如果是这样，我倒可以帮一帮大家。我看就以先生之命侍从吧。啊，周某丧女之痛，你们在座的各位谁能比得了我的仇？从今日起，周某不再自谦，各书楼的兵丁都到我这儿来集合，发粮发枪，成立团练。啊，好好好好。谢天哥，我要告诉你一件要紧的事儿。我发现那些书了，我知道周先生把他们藏在哪儿了。我怎么知道你不是在骗我？我骗你干什么？我知道你想找那些书，就在雨桐的棺材里。他怎么会把书藏在那儿？我亲眼看见的。我知道你着急找那些书，才跑来找你。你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些？你说呢？我不想你被人骂，不想你再死第二次。我本来就觉得很蹊跷，若真像弟妹所言，一切都是姓周的干的，那就太可怕了。他既然和我们结成了亲家，可为什么还要往死里整咱们呢？不是周先生，一定是那个方文静偷的。周先生怎么会干这样的事儿呢？大哥，那位周先生不姓周。不姓周？那他姓什么？18年前他就住在我们家南湖楼孔家的大少爷，你们没有忘吧？从现在起都给我守住了，不许一个人进来。这个孔一白自从被赶出家门后，一夜之间从一个富家大少爷变得穷困潦倒，无依无靠。18年前他实际上就变成了个疯子，我不知道他这18年是怎么过的。他一定是每天每夜都想着报仇，他不惜牺牲掉自己的女儿，自己的钱财。看来他这次来敖庄
是精心准备的。可是当年三弟并没有得罪他呀，他南湖楼的书我们敖家一本没拿呀。不，他却认定落花宫和敖家早有勾结，少方没有落井下石，却被他看成了早有预谋。那南湖楼到底是谁搞垮的？是他们南湖楼本身，还有我的师兄方文静。我嫁入敖家也是为了偷风曼楼的书。可是我遇到了少芳，这好像是命里注定的。那时候我心里很苦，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说得好，弟妹，实不相瞒，我和你大嫂早就怀疑你是落花宫的人，只不过是一直没有挑明啊。现在看来，三弟的死也是因为你了，是不是因为你最后露出了破绽，被少峰发现了，你才要杀人灭口啊？不，大哥，你三弟早就知道他的身份了。就在婚后没几天，三弟曾经找过我，那一次他喝醉了，他很难受。他说他不想让他的妻子去冒险去受伤，但他又没有力量来保护他。少峰，你怎么这么傻呀？你怎么那时候就不说呢？弟妹，最苦的不是你，是我的三弟，他想把一切的苦都替你挡下来，还不想让人知道。说了，那这么多年的很多问题，我们就不要再问。弟妹啊，我相信你。可那个方文静，我怎么能够相信他呢？大哥，我知道你在想什么。可是，你的确冤枉我师兄了。不，不，我没冤枉他。这次赏书大会我就想明白了，这方文静他怎么会知道书被转移了呢？啊，他怎么会想到偷梁换柱呢？一定是他在我们面前演戏吗？少国，你好糊涂啊。我糊涂？我比谁都清楚，这么多年了你一直在袒护方文静，你比谁都清楚。我是在袒护方文静，你先坐回去。这十八年的冤孽也该了了。大哥嫂子，不关我师兄的事，全是我的错。妈妈，萱儿，萱儿，我不该嫁到敖家，更不该生下你。妈妈，大哥嫂子，我现在全部都说出来了，就想找个解脱，任凭你们发落。梦里不知身是客，
一晌贪欢，独自莫凭栏，无限江山，流水落花春去也，天上人间。我的好三弟，你若九泉下有知，看到今天这一场，该作何感慨？爹，我想把风满楼的火罗冰都散了。子舒，你说什么呢？爹，您守着风满楼几十年，难道您还没有守够吗？可笑，真是可笑。您在楼外几十年，我在楼里十几年，我们父子隔门相望，竟然过了这许多年了。我们都错了，都错了。舒儿，我们错在哪儿了？啊？舒者，本是达理名士载道之物，可为何要血雨腥风，惹得那许多冤孽的？二婶因书而死，三叔因书而死，雨桐因书而死，谢天因书离家出走，三婶因书受了十八年的冤孽折磨呀。如玉也因书离我而去了，这都是因世书未及，为己而藏，为己书起。爹，要是没有躲躲藏藏的话，哪来的偷啊？但愿风满楼再没有那许多的规矩，再不用死那么多的人。我明白了，敖子舒怎么今日才明白呀？师父，十八年前子舒有幸承蒙师父教诲，十八年后子舒要再拜先生为师。子舒，你醒悟了。子舒这十八年一卷书一个字也没有读懂，自今日起我要重新登楼读书。三婶，孔一白是条老狐狸，他把书藏在周姑娘的棺材里，明天我定会上那条出殡的船，揭开周姑娘的棺材，让众人看个明白。子轩，妈妈，明天我跟船，要是谢天敢靠近一步，我就用枪打死他，为雨桐报仇。子轩，你不该这样对你二哥。妈妈，雨桐死得这么惨，他还要去掀棺材，你为什么还要护着他？子轩。这么晚了，有什么事吗？十八年前，我读过一卷叫《女聊斋》的书。这么多年，我一直没有忘。我总能想起里面的人物，
知这本书先生还有没有，能否再借我一读？十八年了，那本书早已丢了。丢了？的确是丢了。大奶奶，您还是请回吧。其实，借书是次要的。我先生现在还在怀疑方先生，我只是想问一句。那些书真的不是方先生偷的吗？如果我说不是我呢？好，我知道了。你相信我吗？你既然这么说了，我自然就信。为什么呢？因为我不相信像方先生这样一个顶天立地的男子会欺骗像我这样的女人。告辞了。知道你心里想着他，十八年了，你一直没忘记他，是吧？我问你话呢？你是不是去找他了？是，我是去见他了。不过我只是去问问他，那些书是不是他偷的？他一定说不是。你信他了？我信了。十八年，我就怕这个人回来。十八年，你这心就没在我身上？你就为这么一个偷书贼啊？啊？你是疯了？我们应该想想，怎么样才能三天之内把这些书找回来？如果不是方文静，那又会是谁呢？就是他。还在被他骗啊你！我要是被他骗了，那么你儿子也被他骗了吗？少光，是你自己在骗你自己，你心里很清楚，方文静是来帮我们的。爹，娘，那书绝不是方先生偷的。子书，爹，方先生让我看见那些残页都是假的，这说明他对风满楼是真心的呀。他说的没错，这敖庄的人里可能只有我和他看过各楼的所有藏书了。我信他。子书，来坐。爹，您不觉得这事儿蹊跷吗？若当晚谢天真的藏在楼内，怎么会有打斗声？他和谁打？这说明楼里有第二个人。你是怎么想到这些的？方先生教会了我很多东西。他教会你很多东西？是，他让我知道了。子书，别说了。爹，您怎么了？没什么，我很高兴。今天拜他为师，我很高兴。子书，你先去睡吧。爹，娘，你们也早些睡。
在胡想吗？你睡吧，我出去转转。明天我会让你去送雨桐的。可是敖庄那些人，他们不会让我送。不管他们，你毕竟还是我的女婿。我也知道你和雨桐之间的感情。不管我做什么，你都会向着我。因为我们是一家人。我对你神秘的坠动，在身体里，在睡梦中，我对你暗暗的缠绕，你不会在意，也不会惊动。你在风声外，我在风声中，我在动中静，你在静中动。我是你看不见的存在，吹呀，总是吹不进你的秋波里，我飘呀飘，飘不进你的掌心中。我对你神秘的吹动，在身体里，在睡梦中，我对你暗暗的缠绕，你不会在意，也不会惊动。你在风声外，我在风声中，我在动中静，你在静中动。我是你看不见的存在，照的未来，我吹呀吹呀吹呀，总是吹不进你的秋波里，我飘呀飘，飘不进你的掌心中。我是你看不见的存在，我是你吹呀吹呀，总是吹不进你的秋波里，我飘呀飘，飘不进你的掌心中，掌心中。